韩国新一代逆袭女王 Brave Girls 最近也以一首夏日风情满满的新歌曲《马巴浪》强势回归啦。据了解，约莫三四个月前差点要解散的女团 Brave Girls 与 Rolling 一起开始逆袭音源榜，写下了 K-pop 新一页的传奇。他们在近日也发行了第五张迷你专辑《霸气》，命名为 Summer Queen， 就是要让听众们继 Rolling 再次感受到他们清爽的魅力。而他们的新歌不止洗脑好听，且 MV 公开一天就破千万。此外，音源更空降在 Melon、Box、Genie 等实时榜的第一名。可见 Brave Girls 超强的魅力无法挡。虽然这次 Brave Girls 回归时的预告照被批判滤镜太过时，后也被指该歌曲的 MV 拍得不够好，舞蹈没记忆点等，但目前累积下来的音源成绩算是扳回了一城，也再次证明了 Brave Girls 的高实力。那么大家听完 Brave Girls 的新歌后，是不是也觉得不愧是夏日女王，真的是太洗脑太好听了啊。